斗与肿瘤。天空落水改编 R&B 曲风，唱出年轻人的新风格。这一首歌其实它就很本土、很台湾，但是我觉得我们的音乐就是能让本土跟台湾加入一个就是你没有听过感觉。玩音乐不只能改编，原创精神最珍贵。是否听见某种声音，告诉你试着去改变？唱自己的歌，6个男生组成乐团，取名台湾 Soul 台湾爽。其实我们大家都很爱台湾，所以我们希望我们在台湾做一些新台湾的音乐，用自己的音乐吸引人，引起共鸣。手上的啤酒，吃完喝药，在夜里的爱只想燃烧。共良海洋音乐季已经有专属粉丝为他们加油打气。Just a disco night， 跟着我一起唱。Just a disco night， 让亮狂的音乐。我们自己每次在做这类音乐的时候，我们其实都很开心。对啊，不会觉得说做音乐是个压力，然后可以放松。可以。赢哦不赢不用砍松啊，音乐让人放松，感受压力，减少压力。对。用音乐唱出热情，唱出自己的生活想法，唱出对土地的感受与故事。大家好，我们是台湾爽乐团，告诉你，我们要征服世界。在浩克海洋音乐季240个乐团脱颖而出拿到冠军，台湾爽乐团以独立创作的实力走向市场，我们也期待他们的成绩。音乐本人边强松，感受压力。音乐本人边强松，感受压力。